世界万航台，拢伫咱台湾新眼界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黄平仁。咱讲到基隆，17世纪北台湾的第一都市是基隆。咱拢知影有庙口，也有迄个望海巷。八冬以来就变啥款？哪里以外的候选人敢有希望？那么基隆36万人要来选一人，你敢知影？拢有啥物人？市政的拿图挺起来看，除了基隆捷运、招商、电动机车，基隆不应该只是上班下班过暝的旅馆。今日专门来开破。首先，咱来绍介到现场的来宾，头一位是咱台湾师大政治研究所的教授曲巧雄曲教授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那么第二位是咱资深的媒体人赖碧宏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第三位嘛是咱媒体工作者吴佑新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那么第四位呢是咱台北海洋科技大学通识中心的副教授吴建中。主持人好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。咱今日请到4位各有角色啊，有的在地人老师啊伫基隆读册教册。也有做政治的观察曲教授呢，对着这政治的这个事务嘛，非常的了解。咱今仔日要来想，基隆是要爱啥物？基隆会使讲过去呢，36万人，讲大无大，讲小不小，但是过去拢感觉讲基隆是排伫台北市、新北市的后面，但是基隆这8冬变化真济，尤其啦，咱讲这基隆是毋是敢若是2点一线啊？上班下班再来转去到困。若是要去娱乐、要去食饭，拢走来台北市，敢是如此？但是咱看到这个8冬以来，嘛有真济的变化。首先，咱就来看讲，这个8冬，咱这2位候选人，因对着城市这个基隆，因有啥物看法？首先，咱就来看头一位。咱民进党的提名人蔡适应、蔡立伟讲伊要接棒基隆，这无疑误，延续公营。基本上这寡政见，拢差不多是甲林右昌市长接续要继续做落去。譬如讲军港的西迁、空间的活化，市港再生的标杆，而且对着基隆。这个产业的人带，这就是讲的基隆的捷运，搁到这个城市的外交观光产业，这包山包海，会使讲是包山包海。但是另外一方面，咱来看贾国良，伊嘛是引进产业，招商大量的就业机会，打造内科内科2.0，交通3G， 2个优先。捷运 TOD 联合开发，这个甲蔡适应有小可共款，而且守护海洋维护港口安全，打造全台头一座国际级的海景乐园，艺文产业正式公托中心，提高托育的津贴，而且教育创新3部曲，振兴着基隆的文教力，即摆看起来。真侪民调的显示，2个人是100变到即嘛。曲教授，你甲看，这2位比较这个政见，咱就免讲其他，比较这个政见，你甲看，那你观察，倒一个较优，还是讲平分秋色，还是讲普通，这就是一般性的这个政见。一般来讲，这款选举的政见，大部分拢是作文比赛啦，所以讲起来，一定是拢差不多。咱即摆看起来，因2个人实力上嘛是差不多一半啦，当选的机会嘛差不多一半，所以讲，咱若准讲要讲因的政见基本上即摆看起来，较早顶一届咧选我咧看嘛拢差不多，但是我个人咧看，规个基隆市上重要是交通啦。就是谢国良遮写 TOD 啦，TOD 就是讲以交通为中心的联合开发，这叫做 TOD。是
家人即摆营养需要是这哦，你看共款的，蔡世营嘛是有共款的，差不多的主张。您即摆的市长林佑昌哈，伊咧选举的时阵，伊嘛是讲这哦，虽然讲是在话啦。家人我看在地人差不多拢知影，即摆规个家人上重要，我咧看两项，第一项就是交通，第二项观光，哦，这两项对家人市来讲，差不多所有的政治人物拢知影，哦，啊，即摆就是倒一人会做会到，较落实，嘿，啊，讲到规半步啊，讲到喙甲全破有无？做无半项，迄就拢无效，所以讲哦，咱讲。即摆的市长啦哈，林佑昌，伊讲知影交通重要，知影，所以伊咧选举的时阵就讲捷运要延到家人去嘛。啊，到即阵呢，莫讲捷运有到迄边去，人道都无画好哦，因为这毋是完全家人市会使决定的嘛。是，你这规个是全国的开发哦，伊敢报到交通部去。哦，啊，交通部对伊的计划一直咧。老师，你讲的这点吼，如果若万一吼，那即摆加工牛若当选，伊嘛是落来对着全国嘛是共款。共款，伊拄着问，我即摆咧讲的重点在遮，大家拢知影，家人市上重要是交通，啊，但是呢，敢做会到？哦，要安怎做？讲起来拢。大家拢会晓讲啊，无法度讲随时会甲落实下，所以讲即摆重点是倒一人讲的，是有影会使落实。啊，咱即摆基隆市的市民哦，看会到、听会到，嘛食会到，迄上重要。咱来问在地吼，波哥，你感觉咧？我认为是安尼啦吼。交通的问题，大家拢知影，家人因为大部分的家人吼，拢会来到即个台北市的新北市吼，食头路啊上课，这事实就是安尼吼，这嘛毋免骗。啊，大家真正是足辛苦，透早就爱讲，早早就爱起床吼，到台北来上班上课，啊吼 AM 吼，搁爱转去。所以大家都希望讲吼，会使有一条捷运啊吼，看到迄个台北人啊、新北市拢有捷运啊，家人市讲我无较细汉啊，为什么我无捷运对无？但即摆有捷运，但捷运这个代志，毋是讲家人家己会使决定的，因为这是中央的政策，啊，而且家人你捷运要延续甲家人，你爱经过倒位？你台北市、新北市啊，伊爱同意啊，啊，你知影？家人市一年的总预算到偌济尔？200亿尔呢？你要怎么建一条捷运？敢有可能啊？讲你妄加哪有可能？对不？对不？是啊，所以大家拢希望讲有捷运啊，因为大家讲看到迄个捷运，敢若吼哦足方便的，有一个捷运敢若吼身份地位敢若就无共款。但是重点是讲，对话即摆已经有规划是要来做捷运啊，但是讲迄个时间吼，敢若。佮改长安尼啦吼，前真久哦。对啊吼，但是即摆要安怎？但是即摆其实油厂市长吼，这8档来吼，这几档真正有做咧拍拼，毋是讲即摆咱遐家人，毋是讲有即个火车吼，也是讲国光客运，做侪即个快捷公车拢有，像即个1579、2088，足紧诶！你台北的捷运站，也是讲你转运站，你就会使吼坐即个。快捷公车就拢有咧处理啦，就会使来到家人啊，差不多半点钟就到啊哦，这真正足紧的。老吴总，咱一问吼，小等一趴吼，专班来讲。是。他拄仔我咧问的是讲，这所有的这证件看起来，你感觉倒一个像敢有像邱老师咧讲的，讲其实差不多，有啥物特殊的所在无？其实我看，由在地人的观点来讲，是。其实我看起来吼，这个蔡适应吼，伊的政见吼，就是延续这个油厂市长的这个政见，而且吼，伊长期吼，伊做3届市员，2届立委，伊立委的年代吼，长期拢咧是这个各项这个外交委员会啦吼，所以其实这届这个军港的这个迁移吼，空间活化这个部分吼，伊做拍拼。这个部分哦，其实咱会想看卖，高雄即摆会变个遮水，就是因为伊甲迄个港口军港吼，迄个围墙吼，拢拍掉。啊，即摆家人嘛是要行即步。
这个部分吼活化了吼，规个迄个家人市的市容吼拢无共款。是。所以其实咱另外来看这个谢国良这个部分吼，你看伊安那写吼，足空的呢。你看教育创新3部曲，就讲这个好了。啊，3部曲你倒位？无看到啊！啊，交通3件2个优先，啊3件你倒位2个优先你嘛看无啊？刚才你画口号尔。哦，这是在地人的看法吼。之一，咱来请教这个吴教授，吴教授你安怎看伊的政见？当然，咱看到两个人政见吼，拢是希望互观众朋友有一个未来的这种感觉。但是咱来知影吼，这政见要落实吼，其实咱看到是讲一个谢国良，伊是讲要拍造一个亚洲上有爱的城市，所以咱看到伊的政见吼，甲伊即届的款，伊对外口的形象来看的是有连做伙的所在。谁人讲有连做伙？因为伊即届拍的就是讲，伊是小爱的爸爸。啊，所以伊的政见内底就是上有爱的城市，所以咱看伊是安尼来做一个连接的。啊，这甲伊过去的形象是无啥共款的一个部分。咱颠倒过来看伊个蔡小人伊的部分，其实伊是接伊款药厂的伊款市场这个所在，所以咱看咧伊过去是在地立委，所以咱看这两个拢是过去做过家人的立委，啊，然后来要做市长的这个伊政见。啊，这个政见内底，咱看到是讲，会要安怎做，要安有法度落实。其实我两位老师拢有讲到，其实佫是讲中央甲地方有法度合作无，啊，较袂互政见变做一个空的一个部分。但是咱即摆看到讲，这两个人政见内底到底是啥物，互家人一个公营，一个愿望，这较是两个市长想要带出来这个部分。一个要用爱，一个要有公营啦。对的，啊，要安有爱，要安有公营，大家拢要爱知影讲要安做，较有法度做会到。因为你若无产业、无创新的这机会的时阵，咱就爱看到是甲过去来讲，家人互咱的印象就是庙口啊，遐海边啊、和平岛这所在啊，但是伊到底要安有一个丰富的内涵伫真内底，互家人感觉着公平，感觉着有爱这个部分内底，伊的政见甲伊的这个设计顶头有法度落实无？这开始我感觉爱看到。老师，你感觉讲看无谢国良内面所写的？我目前看袂到。好，是。那他说三位拢讲到这个小爱爸爸啦，吼，我首先要来请教着佑心吼，你看这次的这个选举当中，吼，大家都知影讲哦，这个小爱爸爸，吼，小爱爸爸，我甲观众朋友来解说一下吼，贾先生吼，伊一个查某囝，吼，因为呐，耳孔啊小可有问题，吼，啊，自差不多2-3冬进前吼，伫这个面册顶头，定定咧写因查某囝的代志。所以呢，大家拢知影讲，哦，在地啦吼，大家拢知影，大部分有看伊这面册人拢知影讲，伊是小爱爸爸。所以伊即摆，伊这个架顶头就写小爱爸爸本人啦，哦，谢国良，而且吼，这为这个毛巾伫的吼，啊吼，常常出来行道，哦，啊，大家感觉这个形象敢若袂歹，要请教着佑心，你感觉这次的选举当中哦，你看谢国良。吼，咱讲人物设定啊，人物设定人设啊，你感觉因这两个人，你的感觉？我是感觉吼，迄谢国良吼，已经2015冬，伊就无做立委啊，啊，伊改去做新理，啊，毋过佮7冬后转来，哦，变甲拢，我那像拢无共人安尼，哦，佮已经甲迄种目镜安尼挂起来，然后毛巾甲伊围起来，啊，逐工穿一个安尼白 T， 哦，啊，逐工安尼走市场走，逐个拢感觉讲啊，这个敢是我当年看到迄个穿西米露啊，然后安尼缘投的迄种谢国良的形象，所以讲我感觉伊这个形象吼，真正实在塑造甲非常的成功啦，吼。啊，毋过咱看恁等这个蔡适应伊其实真这做议员的期间，啊，一直到做2届的立委，伊的立委的期间呢，伊的形象嘛是拢相共，就是安尼白白啊，啊真安尼是缘投啊，帅白帅的，嘿啊，啊毋过伊拄着即个遮激烈的安尼选举吼，其实伊有一寡伤温和啊啦，伤软啊啦。因为对手是安尼来势汹汹，因从旧年就开始准备安尼，因从旧年的7、8月已经就开始安尼有无
救兵买马啊，然后找一些资深媒体人来甲伊拍照伊的形象，然后佮开始就开脸书，啊开始写家己的查囝啊，怎，啊佮迄种打造一个爱家啦，然后好查甫人的形象。啊，毋过咱看咱的蔡适应，伊其实都是这7档拢伫迄种外交各方委员会内底。啊，其实伫这个委员会真困难，讲实在的。因为这个委员会，你逐工拢爱安尼看这几千亿的预算，啊，佮有讲这个飞弹啦，讲两岸啦，然后讲这个国家。你的意思是讲较歹发挥啦？嘿啦，我是感觉较歹发挥，嘿。哦，这是感觉这形象上，老师，你感觉咧？你对着这个形象吼，对选举的这策略来看，是毋是算作成功？这两个候选人吼。讲起来，石国良是有影在地啦，伊在地较久啦。啊，蔡适应嘛是在地无毋对啦，伊就做议员啊，做立委嘛。啊，但是伊是对下岗起来的嘛。哦，虽然讲下岗起来几若年后算家人，迄无问题。但是因为石国良因兜因家族啦，伫家人足久啊，所以大家拢知影伊的基本形象拢有啊。哦，啊，但是头拄咧姚生咧讲的吼。伊即摆经过6、7年的时阵，即届出来吼，伊有用一个全新的、全新的啊，即款形象出现，啊，用非政治啊，这点伊，对宣传来讲是足聪明的，用非政治，用非政治的方式，吼，这是真聪明的做法啊，等于重新包装啊。蔡适应呢？伊拄到一个问题，就是头拄你咧讲，伊大部分拢伫国防甲外交委员会嘛。啊，即届佫拄到一个卖军队的问题，然后向提出来。啊，这是伊的对手一定拍这点嘛。哦，到尾啊是有无迄法院来认定啦吼。啊，但是伫选举内底，即款代志为着就足麻烦的。哦，背话你啦，咱讲实在背话你。所以即届若算讲单独来讲形象啊。操作形象的操作啊，谢国良比蔡适应佫做了较好。王老师，你有意见？我补充一下，其实我看了这条图时阵，足像2018年的时阵，迄个时阵高雄大家印象佫足深刻。迄个时阵韩国瑜出来的时阵，伊的影响就是我就是一罐矿泉水，就出来甲人行啦。迄个时阵拄着单机嘛，其实甲蔡适应有一寡共款，无啥会晓讲话，但是骨力做代志。但是因两个安尼伫现场的这款形象出来的时阵，你来看，迄时阵讲一寡足含的迄款证件了后，选民敢若受到刺激，敢若高雄要无共款，即摆讲起来，不管遐证件也好，家人要无共款啊，但是家人要无共款，这我想着4当前，有够共的，啥物共的？要太平岛乌石油，要去摩天轮，你到底要安做会到？啊！但是民众就感觉讲，感觉有希望，感觉要改变啊。但是这个改变，咱看了过去地方政治内底，咱咧。王老师，你个人的感受，还是在地民众已经有觉察，讲哦，这敢若甲以前小可相像。其实吼，伫网络顶头嘛有足侪这种看法啦。为什么安怎讲？其实4当前吼，就是透过安尼过程内底，即摆足侪候选人，就想要来卡比，对不对？要卡比搁一届，啊，要会当拍败即个无啥晓讲话，但是骨力咧做代志。未保官员的。对啊，你想过过去高雄就是安尼，啊，即摆家人嘛是安尼。啊，即摆台北市是毋是嘛是共款嘛是安尼？其实咱看到这地方选举内底，要安怎会当掠到迄款民众的迄款心？其实咱看到有一寡共款的迄种感觉，一碗卤肉饭，一碗一个矿泉水，就会当出去拍天啊！即摆伊嘛是共款啊，甲咱工地人共款，啊体恤清咧，啊迄款毛巾歹咧，就得行在乡。所以咱看到讲有一寡迄种感觉，有敢若搁转来，所以咱在那来看讲，王老师，但是这有效啊无效？这当然嘛是有效，啊无啥讲过去咱地方政治内底，咱讲啊，这迄款比如讲花莲的迄款富家，吼啊婚礼的长假，迄款家人的迄款社假，迄款家族政治内底迄种印象，互感觉足歹的，所以要改变这个形象，所以咱看了足早。这候选人就开始做这个准备，开始把这个形象要慢转来。慢转来时候，上好的经验就是啥？就是韩国瑜嘛。
啊，所以你看看，最近韩国瑜嘛要搁出来，啊，要这个连接这印象，这是有这个选举的步调。我要请教在地的吼，罗副总，你在地人，你听到在地的声音，安怎来评论贾国娘的这个改变？伊拄啊，龚老师讲的吼，我嘛是有部分是赞成的啦吼。其实伊进前做立委了，伊有休困嘛吼，所以伊就你厝的，啊，结果伊即届出来吼，甲以前的形象吼完全无共款吼，这完全都是设计过啦吼。讲模仿韩国瑜，这是事实，大家拢有目睭嘛看会出来。但是伊的问题是安怎呢？在地人拢知影讲下架，因的出身是啥呢？吼，所以拄仔老师嘛有讲过，大家拢知影因兜真正是你家人，真正是算好野人啦吼。会使安尼讲。啊，大家嘛知影伊的出身是安怎，因厝的你家人有家族有事业，这拢大家拢知影。这住喺家人，无住喺家人拢知影，而且你住喺家人的，搁较了解因的家族的事业有偌大安尼啦吼。所以伊讲真正要改变即个形象吼，即个用即个公关吼。所以罗副总，你的意思是讲，其实会当改变的真少，这是一时的。事实大家对伊的印象吼是足深的啦。啊！伊无可能讲你雄雄，你自细汉就生安尼，啊雄雄你改装一个，大家就会相信。但是你的观察，你接触你譬如讲你也访问人嘛吼，伫电台访问人，还是讲你接触你的厝边隔壁，因对贾国娘还是家家，还是异性，开始有好感无？有少仔改变无？其实我认为这基本的印象甲迄个想法，一定讲。都无可能改变啦，系啊！啊，另外就是讲，即个拄仔嘛有讲到讲，敢若感觉即个蔡适应吼，伊形象敢若较嫩安尼，较斯文。对，真正就是生甲白斯文啦，对无？啊，但是这嘛毋是伊的错哦。无毋对，啊，但是重点是安怎呢？咱若知影讲，但是讲你厝的有钱嘛，毋是你的错误嘛，对无？但是。咱讲平常心讲话，就是咱蔡适应，伊真正就是厝的较无较好呀。所以为什么伊有一段时间伊去做职业的训练，对，伊就做迄个义务替代伊签落，伊签做3-4档我记哩，我甲访问的时阵，所以伊嘛是有去迄个便利商店啊，伊讲伊以前讲无 7叫做什么统一面包，伊嘛去遐迄个。打工啊，所以伊的形象是安尼，伊做3届市员，2届立委嘛是安尼。虽然讲吼，伊拢伫即个国防外交委员会，迄敢若吼，甲咱即个，这敢有差？就他有心讲的，这敢有差？无舞台呢？其实伊拢有咧做服务，但是但是你地方服务，甲你即个迄个你做多，其实无遐个必然的关系安尼啦。所以伊在地服务嘛是有咧做啦。在地服务咧做，但是在形象的比赛当中，伊就小差一块啊，敢安尼？差一块，我认为吼，伊吼一路以来吼，你看伊做市员做3届，伊以前是做王拓的即个助理。再来选即个安乐区的市议员，像伊即届伊的总部的成立大会，就是选你安乐区，就是为伊食果子拜树头嘛，伊为安乐区开始出发，对，伊就即届伊的选举的竞选总部的成立，就选你安乐区啊吼，所以伊是做秀静的一个人，伊的形象，伊认为讲伊的人设就是安尼啊。这应该这蔡适应应该聘请你去做总干事啊！你甲款式甲真好啊，有情有义，对安乐区。但是一般咱的这个在地的这个家人，敢有理解接受到这个印象？敢有吴老师？我感觉吼，就是蔡适应的部分我其实大家拢知影，国防外交是新闻足大，但是议员还是立委，拢是爱做服务。所以咱看到伫国防甲外交内底，咱爱知影一件代志，立法委员伫立法院内底争取预算，地方的迄款行政首长，伊靠我都摕到预算，然后来执行。所以中央甲立法院的这配合，地方甲立法院的配合，这是足重要的部分。但是民众我都感受到无，其实咱看到林右昌的政见，伊的文宣，其实拢是足侪拢是蔡适应伫后壁斗杀
会成果。所以咱看到是讲，当然有的人是讲7分，然后做10分；有的人是讲7分，干那做3分尔。但是咱看到讲蔡适应，其实伊的迄个形象，我是感觉较来台语嘛是有一寡像的，就是软软啊安尼，软软啊安尼。啊，但是软软啊、软软啊，互感觉就讲，甲咱较无迄款霸气的迄款感觉。啊，所以咱看到讲，啊，谢国良过去就是因为伤霸，所以伊即摆爱小可较温暖一寡，所以伊较会设计即个形象出来。啊，但是咱就讲咧，候选人吼讲话就破功。啊，若是啥物叫讲话破功？伊的证件摕出来时，民众会去检验。罗老师，你讲到证件，咱就来看吼。这摆吼，其实家人在地根据我所在，其实是证家吼。大家对着这个证件啦，还是讲你讲我讲你啊，咱来看一下吼。伊讲吼，对手的这个电影讲吼，你假讲牛做立委的时阵啊，江德明吼，甲你评断是出席。这个出席率啊，吼，出席率上差，执行率上差，表现上差的立委，吼，而且即摆出现了一个证件，讲哦做公益，吼，通送5万台的果果路的证件，去用批评讲是诈骗的巴拉票，吼，老师，这是去食人拐仔花，还是想无周全？其实方向是袂歹，你安怎看？我唔知伊是安怎想的啦吼。这点讲起来是，若准讲咱较早讲政策买票有无？哦，这是小可有迄个味啦。咱讲实在话，因为我伫政府内底服务过，政府的预算袂使安尼做的。你这等于一个人，你来看嘛吼，做公益送5万，送5万部果果路啦。哦，我唔知用送的是几台送伊哦。你用公家的钱买，啊买了讲啊我送互你，哦，咱莫讲济啦，即摆果果路一台，咱算5万块就好，啊5万台，你安尼算下，我就是25亿呢，25亿呢，啊你25亿，但是伊讲一定落去要变预算，啊预算啊你都甲送互人，送互家人市的市民，是啦，你若准要送互我总欢喜的啦，啊但是这违反呢，拜托这要安怎做？哦，那你若但是伊即马改啊，伊即马无写这品牌名啦，电动机车啦。电动机车嘛共款啦，我不管你说一台5万块，我不管你偌俗，你一台车嘛袂使啦，1万块嘛好，你嘛袂使，你迄是公共的预算呢？预算是有预算法的，你限制，你这唔是讲我要送你，我做市长，哦，啊这1万块你摕去开。哦，拢唔免任何的程序啊，或你莫讲算就无迄款代志啦。哦，你若准讲啊，这个5万台是我敢若咱台北市的迄个共享单车同款哦，我是设置好，你要骑你来坐哦，迄都是另外一代志，迄个另外代志，这完全无同款。所以这条伊的想法可能袂歹啦，啊，但是要安怎做，爱讲好清楚哦。尤其即马是咧选举，你即马甲讲好就第一点，25亿，若准是25亿。即马我凊彩甲算就爱25亿，钱要对来，哦，要安怎送？你这是要用送的，伊家己讲的啊。伊讲你做公益的时要送啊，你迄三字无重要，是重要迄送，迄送就是要漂亮。你开什么玩笑呢？对不？你讲生气哟。所以要安怎做？你一定要讲好清楚啊！所以我咧想啦，这是伊的助理安尼想啊，这点袂歹吼，足好的 idea 哦，嘛讲起来，安尼一定有票吼，有影啦，可能会有票啦。老吴总，安尼这敢有票？老师我补充一下吼，你拄仔讲一台5万啦，吼要送5万台是25亿，但是你知影家人市一年的。家人市政府一年的总预算甲210亿啊，220亿左右啦吼。啊，所以但是哦，内面吼差不多大部分，差不多150亿、160亿，要来创啥呢？要来付这个市政府员工的薪水啦，人事费用。对，剩60亿，啊，这个剩60亿要做其他的代志，啊，这25亿啊呢，啊，剩咧要安怎？
迄个整个技能市政府拢没运转啊。这点我嘿，因为我伫政府内底服务过，所以我知影吼，伊无讲啦吼。伊无可能，有影要安怎做，伊无讲25年，分四档啦，可能会分四档啦。是。你算起1年嘛6亿外呢？嘛真济啊呢。你头拄对市政府来讲做济呢。伊即马1年会使可以动用的预算哈，阮叫做可以动用的预算，1年200多亿嘛。是啊。薪水就靠这差不多60%到70%迄正常。每一个市政府拢安尼，全国拢共款。哦，你即马剩嘞就剩60亿，你60亿内底。1成要来做这条代志，迄预算的比例是真悬哦。你没有任何执行计划，没有预算来源，你这不是咧讲假，我咧讲啥？而且明年的预算更加会当动用较少。我咧看啦吼，你即马你写出来这几点嘛，讲伊的为出席率低，迄拢无啥物问题。咱讲实在，立委袂出席率吼，比阮学生伫咧读册时阵更加低啊，全部拢共款啦，拢差不多啦。迄拢毋是啥物大条代志，但是这条伊一定爱讲好清楚，也袂会变做政策买票。罗副总，伊在地方安怎来回应？咱大家有甲批评，还是讲这项对在地人讲有效？其实拄啊老师嘛有讲到，你嘛要送我一台狗狗咯，我嘛欢喜啊。但是你做会到做袂到，少年人一定是做欢喜的。我有一台狗狗咯，哦，做唱秋的啊，都真好这。但是事实上，这项来讲，咱嘛知影讲，咱买一台狗狗咯，至少爱5万块嘛。对就是讲较有社会经验的选民来讲，这条看起来就无介可能是这项啦。这有可能就是讲，你要这项，你要讲个清楚，甲袂讲感觉讲就敢若是别人。有心，你咧做记者吼，你看到这个媒体的效应，贾国良就这条新闻，哇，大家都译过来咯，拢咧讨论伊。人讲吼，伫网络顶头啦。好声量甲歹声量拢是声量，吼，拢袂歹啦。你安怎看这项代志？其实吼，一个候选人，你种做这政策的时阵，因上惊的是啥物代志？无人知影，无人讨论，所以伊这个政策已经一半成功，先莫讲看伊有法度做会到，做袂到。不过已经大家讨论啊。你想到这个谢国良，你敢想到讲伊要送奥多麦，伊要送电动机车啦，那像袂歹呢。因为这个选民无像咱记者，无是咱媒体啊，拢爱逐工仔去看伊的政策，甲研究。嘿咱的选民其实敢看真表面的物件啦，无政府嘛袂做迄种有无迄种什么长辈图啦，逐工安尼传来传去，几句话。所以其实伊的政策，我感觉。有一半嘛已经成功，因为大家已经来讨论啊。策略是成功啊。系啊，不过你即马来看讲，为什么伊要送这个电动机车？因为伊就是要讲这林佑昌的交通做了无好嘛，所以我要来迄种甲你暗示讲恁就是恁即马大众运输拢做了真歹啊，尼阮市民要移动，什么拢真困难，真困难嘿我得来做一个机车，送一个奥多麦，然后大家开始来聚焦讲咱家人是不是交通有问题？所以较要来用这个个人的奥多麦来凸显。其实我感觉伊的策略是成功的，无林佑昌袂遐生气。但是林佑昌市长有讲咧，做公益4点钟，就送一台。咱若讲吼去什么人打工啦，1点钟即摆是超偌济？即摆上济你大夜班，互你互你double，互他差不多200几箍吼。嘛才无到1000块呢。是啊。无到1000块的价，通好来一只5万块，想起来是真好啊！敢若去开一箍买到迄个统一发票吼，去得奖的这种感觉啦。吼，吴老师，我感觉吼，伊提出这个政见，足侪迄款里长会足欢喜的。为什么？咱伫咧学校内底吼，咱看到足侪升学的迄款这条件的时阵吼，因就讲我有去做过啥物义工，我有去做过啥物服务，然后拢尾后要安怎？足侪里长就开始有这种服务出来，我甲你开一个义工的证明，我甲你开一个服务的证明，刷来了，有这个浪芳有这个浪芳出来，你到底有去服务无？你到底有去创啥无？这其实要安去证明。
所以你的服务、你的公益，到底啥物是公益？我带狗仔出去洗洗，安有算公益无？我去帮迄款流浪狗加毛，这嘛是算一种公益嘛？互伊未来会当更较好，互认养，这嘛是一种服务啊。所以足侪物件，你若讲了无详细的时阵，会感觉是一种巴拉票。啊，我两位老师拢有讲过，迄医生的部分，咱已经莫讲啊。但是你即个部分内底，咱嘛知影吼，这市场的经济内底吼，咱家人，咱看到足侪家人来台北上班，吼，所以家人感觉吼，困的所在尔，这无一个厝的感觉。但是咱看到，其实因两个证件内底，其实咱我讲着，除了高路以外，其实蔡适应吼，伊是各方外交的立委。咱爱会记一件代志，这几档内底，中共对台湾的威胁内底，上重要一件代志就是各钱各做。伫家人有要做一个台准的款专业的园区，这会当替家人带来偌济就业工作机会。所以咱看来讲，这甲我都讲，这是足歹量化。啊，但是你若提出即讲，我要。刚刚无听到伊咧讲呢。老总，其实这个蔡适应有讲到啦吼，因为这个谢国良有讲到这个科学园区的问题吼。啊，其实迄个蔡适应有讲到讲，伊是要做一个产业廊带，就是讲为南港设置啊，甲家人这个做一条线，毋是讲无一定讲一定爱甲产业引进这个家人，但是市区。对，因为这个设置啦、南港吼，这拢甲家人其实是北地较悬。对，而且用一条廊带的概念吼，互大家吼会使你去遐来上班吼，其实这就是替代式的，会增加这个工作机会。是。咱除了这台哦，个咯以外，啊个哦，互相个夹来夹去哦，讲吼，假讲如你算这个金钱游戏吼，啊你咧洗钱，那伊讲哦。我遮有钱，我啥哪都爱洗钱。这个回应吼，也有这种。我真正有钱啊，我啥哪都爱洗钱。老师你讲啊，这伊敢有相对？另外吼，同款，蔡适应叫人讲吼，有乌道背景，吼，而且这个卖这个国防部的这个土地的时阵吼，这个涉案的这个对象拄啊是啥物乌社会这个分子安怎？你甲看这两边安尼吼，这是拍做平手。还是互相有伤害。对我头先讲过，我即摆来看讲，蔡适应即摆你遮写4条嘛吼，上重要上清楚就是咱头拄咧讲国路迄条，吼啊洗钱这我咧讲，所以我毋知，啊要安怎讲呢？洗钱是即摆所有咱监管会啦吼，即摆上重要一大代志就是防止洗钱，洗钱防治法是足严格。哦，对，第3条啦，第3条。迄若做谢国良，若准有拄着这点，迄我不管恁兜有钱无钱，迄拄着这点，迄就是犯法，迄是要坐监，迄判徒刑。所以有钱无钱，毋是。迄甲有钱无钱无关系，是你有做无做。哦，这条上重要。伊咧强调讲，我无这个动机啦。迄拢是咧要变，迄是历史的代志啦。迄毋是选举咱咧看的代志吧。洗钱迄是真严重的指控，你指控的人，你买再讲倒一条，伊是安怎洗？洗钱是足复杂的。伊是安怎？伊是伫比专业的啦。伊伫网络顶悬咧买比特币吼，迄嘛是洗钱一款哦，一种啦。迄是足复杂的，迄毋是咱咧选举的人讲抹黑吼，甲抹一个讲啊，你咧洗钱哦，啊伊是安怎洗？所以我咧看，我讲实在，这4点。各路对蔡适应来讲，各路迄条上重要。啊，对蔡适应来讲，第4点，伊即摆回应嘛是咧，唔敢讲黑白讲啦吼，但是这无法度不能解释啦。伊即摆讲是你拍唔着人啊，甲迄国民党的时阵就决定哦。即我头拄讲，我伫政府内底服务过，我知影，迄块地伫台北市，迄要决定买卖，啊到尾啊。决定卖互倒一人，这是2回事哦。哦，像决定甲未到手。因为较早吼，咱较早咧军地真多，啊，即摆因为有的住宅开放，有的商业利用，土地无够，哦，一寡军地要释出，哦，这嘛是国家的政策，哦，迄块地就是按伫这款的迄个原则之下要释出，哦，
要试出啊，到即马后边有开标哦，然后有人去投标，对对。迄贵个，即马看起来就迄块地可能行10年啊。对，开始决定要卖。所以老师的意思是讲，无一定责任在伊哦。毋是，伊即马咧讲，迄是国民党的时阵就已经决定啊，歹势，这是咧拖沙，吼，这是咧甩包袱啦，讲甩锅。甩锅，哎，伊是要甩锅互国民党。我讲实在话，国民党较早伊咧执政的时阵，决定要卖，啊到尾啊，即民进党咧执政的时阵，甲卖出去，这过程内底有没有弊案？这点上重要，咩弊案我嘛唔敢后白讲。老师讲也要解释清楚。我唔是讲蔡摄影一定有弊案，这我无讲啊，我唔是迄个意思。你因为你要若准备甲指控，你嘛一定爱甲共款，你要有证据啊。佮你讲谢国良洗钱嘛是共款。咱来问在地吼，老副总，你安怎看这条？其实这条吼，其实对在地人来讲，其实对伊来讲，其实无甲伊的生活其实无遐尼有亲密的关系。讲实在话是安尼啦吼。啊，你看吼，后手选举剩50几天啊，这种代志飞袂离嘛，无讲袂清楚啊。其实大家无两边都是讲你有带出这个议题，但是要看你啥物回应。但是在地人吼认为讲，我生活较重要啦吼。啊，我安怎去台北上班啊上课，还是讲我有较济工课机会，会使留你家人啊，唔免吼，会使逐工困较饱吼。民生问题较重要。这较重要对。啊，那这咧，这论文抄袭咱就免讲啊吼，即马大家敢若钓鸡共款吼。哎，咱来讲这，讲吼，伊个助理亲兄弟吼，伊前助理的亲兄弟。哦，啊，讲有一个备案，吼，啊，另外讲有黑道的背景，这在地人安怎看？吴教授，我想吼，之前韩国瑜讲过一句话，票多就赢，吼，选举就是票多赢。咱看了这两个内底遮尔侪争议吼，咱会看到一个现象，啥物现象？中间的选民会唔出来投票，啊，甲对方抹甲乌，选举剩50天左右的时间，讲袂清楚。哦，不管是黑道也好，还是去标案也好，这50几天内底上好的解决方式就是提告。啊，提告了嘛是选举了结束，较有一个结果。啊，但是选举已经选完啦，选民嘛袂当后悔啊。所以咱看来讲，这两个人争议当然是多，但是咱知影这个争议的后壁上重要就是遐中间的选民会感觉讲啊，今年的选举无好看，无啥物通好讨论的。啊，甚至即届咱有感觉即届选情足冷的，若是我都在家人选情是冷的吗？冷啊！啊，啥物叫冷咧？你若我都家己的基本盘招转来，安尼就好啊！啊，所以即摆因两个拢在比基本盘，啥怎？因为你讲伊黑道的迄款助理，你讲伊绑标，也是安怎？信的人嘛是共款信，无信的共款拢唔信。所以咱看来讲，即届选举就变做这交换基本盘，迄讲中间选民迄款热情已经无去啊。哦，啊，咱看来讲，这是足危险，这对地方政治、对民主政治来讲，这是足基层的这个部分。啊，结果全都拢在拍较无健康的选举啦，足无健康的选举。所以你看啦，咱讲遐证件，啊，讲这争议内底，两个敢若分袂清楚的时阵，就是这交换家己基本盘的部分。啊，咱来讲较健康的吼，较早一开始咱就讲啊，讲到这个结婚啊，吼，这个有人讲啊。讲哦，你这都唔是家人结婚嘛？你这明明就甲八斗啊尔嘛，这线甲八斗啊尔，啊这都唔是家人啊！啊我就住伫家人啊，啊你甲八斗啊尔，我是要咱来使用。老副总，你安怎看？这当然啦吼，因为八斗无算讲即个是你家人的市区啦，这事实嘛是安尼。但是讲到转来，八斗嘛是你家人市内面的一个所在啊，对不？所以嘛，袂使讲吼，即个八斗无算你家人。像讲即个内湖、北投，这嘛是台北市啊。你敢袂使讲伊毋是台北市咧？对不？但是一部分的人真正感觉讲啊，你这运无开来市区啊，吼，你无来家啊，就是较无方便，这嘛是事实。但是咱是不是爱
先有，再来求较好。你爱想讲，足侪台湾足侪所在拢还无接运呢，对无？你讲高雄有接运，但是伊嘛是无介方便。咱先求讲家人先有接运，再来想讲吼后壁要安怎互伊搁较好安尼。但是当然啦，大家想讲家人嘛，人足久啊，结果接运敢若无开到即个开到阮兜门口。对，大家拢想讲愈近愈好啊，对，但是无可能嘛，咱先求有。但是你若我是安尼想啦，你若开就算讲我开到家人火车头，无开到我三沙湾，无开到我中正公园，这我就要用转型，转型的方式。这逐个人敢安尼想？咱先来看讲，昨仔市长伫即个市政府的质询当中伊头一摆宣布讲，这家人结婚已经定案咯。而且呢，关于着讲是毋是咱在设即个结婚了后，会产生了所谓的新事化。新事化意思甲观众朋友来小解说者，就是讲因为我即个所在变较好。有车头经过，所以呢，有钱人来大了后，那阮在地无钱人，就去用摆贴，去用看袂起，甚至我厝买袂起，拢是外口人来大。这林有昌，昨仔有一寡解说，咱听看。其实基隆捷运已经定案了80%，最后到这个八堵进来基隆就是那么一小段而已。晋升化的事情，其实现在在基隆的这个阶段。我们同步做 TOD， 所以我们可以把所谓的公共利益透过 TOD 把它回到这个里面来。这个跟过去在其他的城市的经验比较不一样。第一个，有公共的建设的投入，房价一定会涨。你不可能有公共的投入，然后房价不涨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房价跟地价涨，并不代表晋升化。其实整个城市的发展温和的上涨，这个是好事。不要把晋升化这个东西跟所谓的捷运开发连起来，这是两件事。在全世界都在做所有的交通跟公共的建设，但它不一定会带来所谓的晋升化。我甲这个观众朋友小解说一下就是面对着这个市议员质询的时阵，就是讲两件代志。第一，我已经完成80%咯，大家有听到规划80%，而且呢，只是无到家人。无到家人火车头，这是台北市长讲的。另外，第三个伊回答的就是讲，即我房价会起，但是温和来起，袂马上就来起，起到安尼，大家买袂起，而且在地的人佫会当住伫遐，讲大家有好处，都无必然。邱老师，这内底有2点啦这是咱头拄第一趴的时阵就讨论过捷运到即阵头拄林市长嘛讲80%已经确定啊，咱讲好清楚，毋是起好啊，是图，我睇咧画迄张图无，即张图80%确定啊，会改袂？佫有20%的可能性会改。第二点，为什么到八堵呢？到车头才差2站尔。讲你头拄讲要大家拢希望讲去到阮兜门口，迄无可能啦，迄无可能的代志。台北市嘛无可能，对无？台北市你想要梦想有一台高高路共款。你台北市内底，你捷运嘛是每一站到遐，然后周边带动周边商圈嘛，伊这嘛是共款所以讲对八堵。市长讲到一个专业面。我即摆是重点是，为什么袂使到车头？这点。到即阵为止，到即摆为止，无人讲好清楚。大家拢知影讲差一块块啊尔，一块块啊，你无哪会无要好过？因为你到车头到八堵差真多，因为你到车头遐会使接排铁，会使接客运。伊迄边 TOD 迄边变做中心。即摆的中心伫对新，但是照即张图，伊的 TOD 的中心伫八堵。对。第二点，另外一个看点啦，关注点就恁头拄咧讲晋升化，晋升化就是地价一定起，这点林市长讲了对，你若做圆啊，车头开到八堵周边地价一定涨，这点也是确定，但是偌久会起来？
伊即马讲豆起来哦，无一定哦，迄无一定哦，迄若真紧的时阵哦，你度画好，伊就开始咧起啊。拜托。副总，即马敢有这种现象，大家开始咧喊啊，啊附近哦有这种题材，我在卖厝的时候，我老讲哦，我这未来线，敢有这种现象？这个现象一定是有的啦吼。咱为迄个台北市足明显的，你若是讲你是你的厝，你捷运站的附近，迄一定稳起的嘛。啊，就大家就知影讲，遮要去捷运，啊，就来开始迄个投资啊，是讲你就开始你传要去。传咧蛋啊！对啊，这正常啦，大家拢会想共款的代志。即马咧换手吼，即马就开始啊啦。哦，你度莫讲完全确定，你即马差不多讲8成啊嘛。哦，伊即马就开始咧转手啊啦。对。啊，每转手一次，哦，伊的计效有无？就起一遍嘛。啊，转2次就又搁起一遍。啊，迄偌久会起开？咱看别个县市的经验，吼，你若讲新竹就好。哦，新竹的高铁经过的竹北市，你看伊的地价偌久就起到即阵来，对较低的时就到即阵，哦，免2年，无几冬啊，免2年，伊就变做毋是1倍尔哦，有的3倍，有的4倍哦。吴老师，你安怎看这？大家想讲，啊，哪会无来家人？这头一点，第二个是讲，哦，这等甲猴年马月，等甲当时，但有在地人吼，我听到在地人就讲，好啦，你有结婚，有啥物拢好。赶紧就好，吴老师你安怎看？是，咱为较早国民党时代到民进党的时代，一直讲要去家人接运，但是敢若听到声音，无听到安怎做。咱看到为蔡总统、林佑昌啊，甲蔡适应3方合作了后，终于甲这个案定落来。想要讲定落来，过去内底想要起袂成，其实我邱老师嘛有讲到，想这段无法度起。咱知影去过家人拢知影，家人的地势吼悬悬低低，但是另外一个上大的部分就是无钱、无预算。哦，过去的内底要起这条捷运要400亿，即届咱看民进党伊就是用17亿，就先甲你起出即个未来甲即个梦想。但是咱看来讲，这条路无遐好行，都还未起咧，就已经开始有人讲啥，这厝价开始会起。其实抓出来另外一句话，就是要甲你讲啥，少年的买袂起厝。好，这就嘛是有选票的哦，这毋是讲无选票，即使你去讲共款迄款想法，家人爱来台北上班，这个较早有人讲高雄人来台北上班，即北漂迄种意思，我感觉即场选举内底有迄种感觉，愈来愈成的即种部分。啊，咱看到讲即条家人捷运内底吼，其实这17亿内底，有法度先起到北岛内底诶，即个部分。咱过去咱坐台铁的时阵，底下爱换线。吼，你若要去华联啊，要去家人，底下会换线。所以咱看到讲，其实吼，咱嘛知影，咱举一个上好的例就好。举啥物例？高铁乌日站，你要去台中，你袂坐到台中，海线嘛，你无可能坐去到台中市内底，你已经坐到乌日去换线嘛。啊，但是你讲附近的迄款高铁的迄款厝价会起来无？会，你像青埔啊，这所在嘛是拢带起来，但是。逐个所在吼会当平均发展，你像台北过去嘛是共款，东区发展较好，西区就没落。啊，变啊会透过政策来做一个翻转的这个部分。其实咱看到讲，其实政治人物爱提出一个愿景，吼，一个梦想，但是你爱做会到。所以咱看到讲，为400亿，吼，这钱足悬的，起袂成，大家都要去拖抓。但是这个看民进党这届为中央甲地方政府大家合作了17亿。老师，你的重点就是讲，也是甲邱老师同款，爱落实啦，有做出来，有落实。但是我听过，我头的这个意思就是讲，真侪人感觉讲，啊，你着赶紧做，不管你是咧捷运，还是讲，即马譬如讲罗副总也有讲着，讲也有巴士啊，即马有巴士有当啊坐嘛，吼。但是这是毋是在地人的愿望？罗副总，在地人当然啊，想讲吼，当然有上好啦，有。愈紧愈好，大家拢是安尼望啊，但是希望讲真正会使，即个捷运会来到即个火车头啦，当然是安尼想啦。但是实际上拄啊，吴老师嘛有讲，即个部分预算的问题嘛，啊，佫有甲中央的问题，而且这几十档大家拢讲话要安尼做，但是最后即马已经有确定至少会使开到北岛，大家应该爱做欢喜的。但是
大家拢想要讲好，搁较好啊！啊，上好是开到阮门口口上好啊。但是讲啊，无紧来有接运就先好啊。像我要来请教就有心吼，咱来看这对这个媒体这观察来讲，整个家人的选战当中，你上有印象的这个议题，是毋是接运呢？还是讲对着整个家人这8冬以来，林右昌市长所做的市政，做了袂歹，大家感觉有口碑的，刷落来向要来接，而且这个后盘是对你来讲，你会感觉这次的选战印象上深刻。应该印象上深刻就是这个捷运的问题啦，因为其实一开始讲起甲迄种基隆是要起轻轨。就是用迄个前瞻基础建设的计划的钱来起，毋过后来迄种政治人物都不断安尼加码，大家拢要起捷运，伊就变捷运啊，所以即个选举就是